问卷就可以了，好不好？点进去就可以了，你只要点进去就可以了。有网络回去没有？七天内都可以写，不一定现在要马上写，回去七天内都可以写。因为公司对各位的意见还是蛮重视的，因为行政已经做了好几次的修正了。越走后面的越修正的越好啊，像有时候我们最早期红海都只出一天嘛，现在慢慢红海要再调整两天，因为客人都说红海出一天太赶了啊，像这样出两天就很轻松啊，不然第一天晚上到，隔天中午就离开，什么都没看到啊，就很。